好，带你来关心导演柳承泽因为性侵害案件遭判4年定验，11月30号发监执行。那么上午9点57分，柳承泽前往花莲地检署报到之后，随即依照规定来执行。那么面对媒体的提问，他只回应：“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的关心。”谢谢大家。他妈妈这边已经安顿好了吗？谢谢大家的关心，祝福大家。一贯的白衬衫配上太阳眼镜，柳承泽在两名亲友的陪同下，只身走进花莲地检署报到。面对媒体，速度鞠躬和过去为案辩解的模样差很大。我很喜欢他很好，我很喜欢他，我还是会继续保护。柳承泽口中喜欢的人就是2018年指控他性侵的女助理，尽管他曾支付女方七位数的调解金，却始终不认罪。但那天就是一场聚会，聚会之后。他留下来了啊，那所以可能有些彼此判读的认知上的差距，那我不太未无法揣测他真正的感受。不断对外声称和助理互有情愫，柳承泽先是以酒醉为由否认犯行，之后遭被害人提供对话记录戳破谎言，被检方以强制性交罪起诉。一审法官判柳承泽4年有期徒刑，隔年他不服上诉，却遭到高等法院斥责欠缺性平意识，没有悔悟之心，维持4年原判。按事来说，被害人他有主动现身，可以知道被告他本身欠缺性别平等意识，也没有悔悟之心。之后，柳承泽又被最高法院驳回全案定验，原本11月2日入监，但柳承泽以要安顿母亲为由，要求延后入监获准。30号上午，柳承泽正式从亿万导演变成阶下囚。记者徐丽琴、黄雨欣花莲采访报道。